加拿大統計局今日發表八月勞動力市場報告，全國失業率上升0.2%，去到6.6%，按省嘅失業率就達到7.1%。勞工維權人士同埋學者都表示，隱性歧視同埋職位供不應求都係原因之一。記者詹善雲報導。不考虑那2021或2020和2021，就是我们在这个pandemic 时期的这个情况，现在的失业率等于是最高的时期。八月份劳动力市场报告显示，安省嘅失业率同旧年同期相比上升0.4%，达7.1%，而多伦多市更系前三名失业率最高嘅大都市之一。教育、医疗和金融等行业的就业率就有上升趋势，相反科技和科学等行业就向下滑。另外报告也指出，15至24岁的学生在今年寻找暑期工颇为困难，特别是少数族裔，好像华裔青年的失业率为2.2%，比去年同期上升了7%。就是找工作的人很多，但是工作岗位又增长得非常慢，他这个 part time 的岗位一共增加了大概是6万多，但是呢 ，full time 的岗位是损失了4万多。虽然央行已经连续三次减息，但经济疲软加上近年急速增长的人口，即使联邦政府已经限制外来人口的数量，职位增长依然追不上求职人数。估计这个失业率不会下来，也许还会有往上走的这个可能性。报告同时都对比了求职者的移民年资，并发现居住在本国不足5年的新移民工资偏低，平均时薪只有约30元。对比移民超过5年或者在加拿大出世的求职者，新移民的工资同比下降了1.3%。学者及劳工维权人士均解释了原因。不知道你的这个 你能够要求你的雇主给你到这个工作的一个什么工资的一个到一个什么高度，所以他可能在这个 bargaining 上会比较保守。新移民就是弱势群体，从各方面，从他们的一个就是语言啊文化这方面融入，还有那种所谓的经验上边。同时，少数族裔在工资待遇上更处于弱势。有色主义的新移民和那个非有色主义的，我们也就是说白人的移民的话，他们之间差别就是薪水和就业率也有差别的。刘培溪表示，隐性歧视非常难以改善，需要政府加强公众教育，同时担当领头的角色，作出一个好的榜样，才有机会彻底地解决问题。 Omni News 记者詹善云报道。